这个前面再加一些文字叙述，比如说，哎，第一个是 string 的型别，第二个是int 型别、float 型别、list 型别等等的。那我可以把这个程式哦，假设我把它变更一下 ，print 哦，因为偷懒一下哦，前面就是再加上这个文字，然后跟后面串接。不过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前面有文字，后面要串接哈，如果是第一个 x one 的话，你会发现完全不用转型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本身就是 string 嘛，string 加 string 没问题。那可是第二个这个就有问题，int 型别这个的话呢，因为它是非字串，所以你必须要加 string 转型之后才能串接，好，这个应该没问题啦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这个要转型，因为它是 float，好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哎，因为呢你抓到的哈。假设 list 型别串接的话，如果你今天是刚好抓这个过来的话，你这样串接是不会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你今天是抓哪一个，抓第二个好了，OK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现在这样子哈，它抓过来是2的 int，对不对？那你抓过来的话呢，如果你没有转型哦，这个会不会出错？这个一定会出错，有没有？你会执行，你会发现，type error。所以假设了哈，你是抓第二个。跟你讲，应该是第三个啊，012哈，哎嘛，这个时候就不会出错，哦啊，这个余数也没有问题。那如果说呢，假如说我要做个变化，什么变化？我希望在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动一点手脚，什么手脚呢？我希望哈，在这边加一个hello world 的前面呢加双引号，然后呢型别list 型别冒号。三前后加双引号，哎，那我要加双引号，那你想说加双引号怎么加上去？那你的直觉是什么？应该在哪里呢？在这边加一个双引号，对不对？因为在冒号后面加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后面再串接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双引号，有没有？一个双引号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但理论上这个感觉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执行结果会不会 OK 啊？试一下哈、哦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输出的结果变什么？变成这样子，加在这里，啊，这个什么呢？变成 x 一，哎，它结果怎么样呢？把里面的字给输出了，反而变数不输出了，有没有发现？哎，问题出在哪里啊、哦？跟各位讲一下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将来要输出哈、哦，把这个双引号当成输出文字的一部分的话，你就要使用脱译资源。那脱译资源的规则哦，其实哈、哦，你可以参考一下，在第三页的地方，第二页的地方，如果将来你要输出这个双引号的话，因为双引号被用掉了，所以为了辨识说呢，你这个双引号是怎么讲，自串的双引号，还是你要输出的文字的双引号？如果你要输出的是文字双引号，可以用脱译资源，前面只要加一个反斜线就好了。OK，哎，所以意思啦，如果你是文字的话哦，你就在前面加一个反斜线，它就可以达到什么输出双引号的目的了。双引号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样子。OK，然后前面这边的话呢，一样加一个反斜线双引号，所以哦，就是这个是要输出的。它只要遇到反斜线，后面是双引号，它就输出双引号。哎，那这个地方的话也是反斜线双引号，所以就输出双引号。所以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哦。你会发现，Hello World 前后有双引号了。哎，应该看懂意思吧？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个地方也是一样。所以哦，这个要加怎么加？反斜线双引号，后面的话呢，再加上什么？串接一个反斜线。双引号，这样就 OK 了，哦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哈、哦，这个还蛮重要，因为将来你要做输出，刚好要有双引号的话，你才有办法做出这样的效果哦。这个叫脱译资源，好、哦、啊。另外有还有同学说，老师可不可以哈、哦？哎，在 Hello World 这个地方可以帮我换行，换到下一行。哎，换行怎么换行？特别是啊，如果你要换行的话啊、哦，在脱译资源其实里面也有啦，在哪里？反斜线 n 有没有？所以另外一种啊，就是如果
你要取得哈、哦、那个里面的一些控制嘛，它已经有帮你有一些推荐，先帮你把它制定一些规则，反斜线 N 就换行，反斜线 T 就是按 Tab 键哈、哦，诸如此类。不过底下有一些不常用到的，比较常用这个，这个比较常用，或单引号，或者斜线这个也会用到，其他的话用的比较少一些些哈、哦。那如果换行的话怎么换行？哎，比如像 Hello World 哦，哎，帮我换到下一行哦。那我们应该在哪边呢？在冒号的后面加上一个什么反斜线 N 有没有？然后把它执行一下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时候有没有？它会输出什么 String 型别换行哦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输出结果各位可以看到哦，如果是换行的话，它就在这边帮你换行，然后换到下面。OK， 好、哦，类似像这样，那请各位试试看、哦、如果、利用那个拖曳字元、哦、要做出两个效果，一个是输出双引号，一个是换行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、哦、OK， 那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后面的部分哦。